Hello， 各位 L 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依晨，我是柯震东。怀胎六年，终于产出。对，终于出来，但是非常兴奋啊，因为等了很久，然后很期待大家可以看到的。挥出那一拳的时候，这是一个命运的总结嘛？我的是同一场，但不同画面。嗯、就是哦，那个镜头很美，就是心结的发丝，然后再加上巨尔的碎片啊，对，然后也有他的一些样子、笑容或什么，然后我的泪水，对，那同一场但不同的画面，我是一开始的一个状态，就是进入演艺圈，我觉得蛮勇敢的。对，可是那时候妈妈是视演艺圈如洪水猛兽。我觉得就是持续做自己想做的事情吧，就是拍戏啊。对，因为曾经也想放弃嘛，很多声音各四面八方的，但我就觉得我就很喜欢戏剧类的东西，那我就觉得不管再多的声音我都不想要放弃，就算过程中会一直被质疑，一直被骂，一直被干嘛，但我就觉得我要有勇气去做下去这样。二一，你怎么老想看啊？真的，哈哈！我最近截的照片是我截图，这个哦，玩笑，真的，这是我真的最后一张啊！哎呀，好俏皮啊，还动图，对啊，所以我试着当年轻人开始拍一些动图。那一晨间，好，一二三，啊，曲导，啊，六月姐好了，赵德胤，对，陈柏霖，哦耶！哇，这是铁定不一样，因为你跟你跟我的理解一定不一样，不一样啊！二三，一人性，大方，美丽，善良。OK， 很好，谢谢啦。一二三，害羞，配偶算好看。哎，我觉得你们两个要写对。哎，对呀。被动害羞大男生，哦，被动害羞也算好看，真的自己爱家，还算好看的大男生了。对啊。OK， 好，一二三，想害羞，眼神是为什么？就受不了我的眼神。我太甜。我不知道因为写什么。哦。依晨的蛮实际。对啊。我的回答主要是以交朋友为优先。好，一二三，演技太好，哦，会答，然后太小小都得，一成这个上下有这个连贯，对，你就是一二三，音乐开始，满足我当无限。要照顾小弟弟啊！写成这样，我写这样有点太。神没有要跟你当交朋友，不是，真心，我只能这样讲，就是一开始真心。我这样也很开心啊！一部绝对超乎你想象、非典型的超级英雄电影。7月15号全台上映，打喷嚏好看到不行，一定要推荐朋友都去看，不要停下来，大家一起进戏院好好的支持这部好看的电影哦。好样的。但是没读书耶，我读书耶。